亚瑟不行啊，你没有解锁的你要怎么打，对不对？他这个关卡我觉得做球做得太严重。蛇夫真的轻松，真的轻松。好，一定要有解锁卡啦，这个关卡如果说你用神魔这种队伍，神魔族这种队伍一定要有解锁卡，不然你王冠没有攻击，不是只有锁技能哦，是连攻击都锁，这个是蛮麻烦的。没含羞草啊，随便放个飞蛾卡之类的也可以啊，真的这队很简单。然后你们看哦，这个东西，蛇夫一个问号。叠一下哈。秀吉配鸟笼夙愿感觉 OK， 感觉 OK， 我等一下试试看啊。先这个先过好了，这个比较简单的。第二条线开那个七天地齁，我们看哪个新珠，欸，光珠比较多，炸光珠好，然后开含羞草再加蛇夫海珠，好，这样子。这一次我觉得就做球给道罗斯的，很明显。这边的话，先打右边那一只，先打右边那一只哈，先打右边那一只。好，我也蛮险。这边的话，我看一下，开含羞草吧，直接一波带走它。这边暗珠有点少齁，我们这边暗珠真的有点少，我们这边先转一回合，先转一回合，等暗珠多一点，然后把水火木滤掉齁，水火木滤掉。这样子就够了，这样够了。然后这边的话开含羞草，再加蛇夫齁，不用开其他的，然后用叠的。速刷的话，我觉得，这个蛮快的啊。巴龙我是觉得最稳的啊。这个地方的话，我看一下，我们开这个蛇夫，直接排。
好，巴龙跟大罗斯比较快，对。然后王一哦，王一就看好这个腐蚀轨迹。哎，一个不小心就天降把他打死了。哦，这边的话开暗妹，开暗妹。然后我们炸猪的话，炸火猪好了。然后再加龙，再加那个含羞草，再加龙科就过了。其实我觉得应该不用开龙科也可以过，但是开一下比较稳一点。哎，九万哎，哎，破纪录了。哦，这对很简单，真的很简单，跟那个什么拳皇比起来，这对是很简单。关心一下队长，他玩手机玩得很开心啊，对不对？我在发文。哦，对，他在发文。这队真的很简单。好，是蛇夫队，蛇夫队。